着手自由地奔跑，这一秒有了你正好。快乐的日子一天一天欢笑，每一秒都有不一样的心跳。这美好穿过了云霄，让上天都知道，这是我们甜蜜的骄傲。快乐的日子一天一天逍遥，我们的眼泪太多风景围绕，听小鸟悦耳的晚叫，伴流水归小桥，我们还自由地放着枝摇。快乐的日子一天一天欢笑，每一秒都有不一样的心跳。这美好穿过了云霄，让上天都知道，这是我们甜蜜的骄傲。庭上，自从上次开庭之后，我为求慎重，又再次询问了被告，结果有了一个新的发现。经过我锲而不舍的深入调查，我赫然发现，被告严小蛮虽然在之前的供词里对毒害其弟妹供述供认不讳，其实这只是对他的弟妹之死自责过深，因此一时恍神儿，才做出了将罪责揽到自己身上这样的选择。其实严小蛮并不是凶手。啊！哎呀，怎么不是凶手啊？这太奇怪了！哎呀，太好了！不是凶手！肃静，肃静！既然这样，在被告的家中提出的那包砒霜怎么回事？哎，就是咱们家怎么会有砒霜呢？怎么会这头死栽赃的吗？那包砒霜的确是严家所有。可是经过小的调查，结果发现，诚如他养父母严进才夫妇所言，那包药是用来毒杀老鼠的。胡扯！今天就算翻供，但基于事证与法理的判断，本庭未必同意。本庭宣布，辩论庭到此结束，休庭半小时。半小时后，本庭即将进行宣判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哎呀，对，这怎么办呢？不肯采信法官大人中生气了，如此一来，他怎么能不就有麻烦了吗？对呀，怎么办？结果很不乐观，对吗？我会死吗？当然不会。你还真会安慰人。仗还没打完呢，打起精神来。告诉我，你想要一个什么样的结果？如果官司赢了，我就必须履行承诺；如果官司输了，我就不用勉强自己；如果赢了，我就会失去你；如果输了，至少我可以短暂地拥有你。所以，我希望会输。那你呢？你希望的结果是什么样的？我希望你获判无罪。你活着，才是最重要的。为什么？如果那样的话，
我就变成君涛的妻子了。因为我爱你。可是我却再也不能爱你了。没关系，哪怕你成为君涛的妻子，成为我的弟妹，只要我能看到你好好的活着，我就开心快乐了。领事大人，你怎么来了？冒昧打扰，尚皮耶法官，我那张纸你应该收到了吧？这两位就是戴家的二夫人和二少爷，他们是特地过来向你致敬的。法官大人您好。领事大人，司法独立的原则，你比谁应该都明白。本席才不管你跟戴家到底是什么关系，也不管你们在台面下究竟是什么交易。今天，嫌犯严小满只能有一个判决，就是唯一死刑。我正在写判决文，失陪了。领事大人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二夫人，抱歉，我恐怕帮不上忙了。被告严小满涉嫌以毒孢子致弟妹于死，也经被告坦诚不讳，犯罪细节并已详录于口供。本庭以为，理当处以极刑，借以匡正社会风气，为被告及其辩护人推翻前供。巡捕方亦认为前供不足采信，故而本庭宣判被告严小满无罪，并且当庭释放。严小满没事了，严小满没事了，严小满没事了。恭喜！恭喜！恭喜我什么？恭喜我重获新生，还是恭喜我再也不能爱你了？这真是太好了！小满终于无罪释放，就是总算天日了。是啊，恭喜啊，二少奶奶！二少奶奶，你为什么叫我们家小蛮二少奶奶啊？哎，朱德斯，这官司打完了，你哪那么多废话？我警告你啊，以后离我们家小蛮远点，听见没有？应该是我警告你才对吧？啊，以后在街上碰到的日子还多着呢。你还有你，都给我小心了！你哪那么多话？再让我见到你，我打得你满地找牙！好汉不跟狗斗！混话！谁跟你这狗东西？哎，就是，谁打谁呀？回家了啊！走，回家，走，回家了。虽然打赢了官司，却是一场不光彩的胜利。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可是小蛮没事了，不是吗？小霞，你能告诉我，
到底为什么你会帮助小蛮？你错了，我不是在帮他，而是在帮你。我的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我还在等你，而且我相信，我一定会等到你的。大哥，恭喜恭喜啊！当上律师第一场官司就打了个漂亮的胜仗，以后当上大律师了，可别忘了你弟弟我呀。哼，涛儿，你就别做作了，你明知道这官司是谁打赢的。娘，哎呀，你别说了。啊，这场面话你说说就算了，今天这场官司会打赢，还不是因为……我知道，今天之所以能打赢这场官司，完全是因为二娘从中斡旋，这一切都是您的功劳。或许二娘除了掌管戴家的地产之外，还可以开家法院呢。这什么态度？要不是我四处奔走，哪有这样圆满的结果？还不是他感谢我。要是没有我，他以为他会打赢这场官司？娘，够了，不要说了。哼，他以为打赢这场官司他就没事了。这什么意思啊？哼，我唯一想救的是我未来的媳妇。既然问天还不懂得讨好我，那么他涉嫌教唆、伪证、诬告、藐视法庭这3项罪名，你以为他逃得过？郭市长，戴夫人，法官大人，辛苦你了。郭市长，被告已经无罪开释。郭市长，请你放心。尚皮耶法官，你辛苦了啊！既然你保住了戴家的命脉，那你远在巴黎的太太、孩子，一定还会认为你是个好丈夫、好父亲。谢谢。哎呀，小蛮回来了！回来了，回来了！对呀，我回来了，是啊，小蛮，谢谢啊！你好，我回来了。听说你官司打赢了，是吧？对呀，哎，谢谢啊，都是托了各位的福啊！小蛮终于没事了啊！是啊，当初我们灰头土脸的出门，今天总算风风光光的回家了。晚上啊，我摆2桌菜，大家一定要来吃啊！一定要吃啊！一定要吃！走，回见啊！哎呀，太好了！回家的感觉真好。豆豆毛毛，豆豆毛毛呢？哎呦，这阵子啊，那2个小鬼呀，都跟我住在尤叔那儿呢。待会儿啊，叫你尤叔把他们接回来好了。哎，对了，今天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那个猪头四突然改口翻供了？哎，还有啊，我到底有没有听错呀？还是有没有？哎，是啊，我也听见了。小蛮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彩妈，其实这场官司完全是戴家动用关系，女儿才会被判无罪的。这本来呢，这场官司是很难获胜的。大少爷本来想请你们出庭作证，做最后一搏，可是没想到这样，反而激怒了那个猪头四。总之，大少爷为了救我，差点毁了自己。啊，有这种事啊？那他怎么办呢？这大少爷可是咱们家大恩人呐，这万一得罪他的话呢？那我们不是对不起他了吗？所以我就接受二少爷的提议，请二夫人出面说话。哦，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啊！哎，可是这二夫人不是一向讨厌咱们母女俩吗？她为什么突然肯帮你呢？因为什么？丫头，你快说呀！因为二少爷跟他妈说，他要娶我。啊！而且二少爷还说我怀了他的孩子。什么？
既然小蛮没事了，接下来就可以筹办婚礼了。难道你不担心，一旦小蛮进入了戴家，他迟早会知道事情的真相吗？我当然担心。我只有祈求上苍，永远不要让小蛮知道这个真相。我也希望如此。这真是造化弄人呐！我们犯了这么大的一个错误，一直在找赎罪的机会，找了好久，都找不到他。没想到这么一转身，他居然就到了我们的眼前，而且还做了我们的媳妇。如果真的是造化弄人，希望不要再有第二次了。那样的话，我真的受不住了。我有没有听错呀？你怀了二少爷的孩子？哎呀，当然不是真的啦，彩妈。我当时听到的时候，我恨不得杀了他。可是我一想到他确实是为了救我，还可以替大少爷翻供，我就忍了。哎呦，你玩笑开大了！这小蛮呐，你自己到底是怎么想的？难道你真的要嫁给那个二少爷？不，我才不要呢！哼，我才不要嫁给他。可是什么？好了，彩妈，其实我已经想清楚了。反正呢，我已经被宣判无罪了，大不了离开上海滩，让那个二少爷自己去解释。可是我了解二夫人的脾气，她知道我们在骗她的话，她就算不能整我，因为我已经被宣判无罪了嘛。但是彩妈、金龙哥还有徐伯、尤叔，她通通不会放过，她会说你们做伪证、诬告，还有藐视法庭。总而言之，如果我走的话，就是害了你们大家。哎呀，话是没错了，不过你万一走的话呢，就是忘恩负义。可是如果你不走的话呢，那不是非要嫁给那个二少爷不可了。彩妈，对不起，女儿是自作主张，请你原谅我吧。哎呀，小蛮呐，这件事情啊，非同小可哎，你可要仔细的好好想一想啊。我已经想了无数遍了，真的没有其他办法。不过还好，算那个二少爷他是个君子，他已经声明了，说这是一场假结婚。他连离婚协议书都签好了，所以啊，我想离开戴家的话，随时都可以离开。话是没错了，这二少爷呀是不错了，不过万一你嫁给他的话，那不就变成二夫人的媳妇了？哎呀，就是啊，二夫人的为人你比谁都清楚，尤其她极有可能就是害死小雷、小玉的凶手。不会的，彩妈、金龙哥，其实这件事情已经查清楚了，二夫人真的不是杀害小雷、小玉的凶手。大夫人，这阵子戴家的事儿虽然挺多的，不过有些事儿挺顺的，比如说小蛮的官司赢了，再比如说，在这个过程中，二夫人也算是尽职尽责，把一些文件交给了朱捕头，这样朱捕头才放过了小蛮，也算是放过了大少爷了。杨总管，你是说二夫人把一些资料交给了朱捕头？文件的内容我不太清楚，不过我知道朱捕头很重视。啊，那些资料是什么样子的？文件好像是一个小册子，有那么几页纸。怎么了，大夫人？没什么，随便问问。那没别的事儿，我先下去忙了。夫人，那个文件不就是……听起来好像是的。真是太奇怪了，难道二夫人为了救大少爷跟小蛮，真的愿意交出那些文件？哼，他才不是那种人呢。理由说不定很简单，
他能把那份文件交出去，说明已经用不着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小蛮怀了戴家的长孙，怀了戴家今后的主人。他要保护的人不是天儿和小蛮，而是那个肚子里面的孩子。冬梅，你懂吗？那么多年来，他一直想要架空我，取代我的位置，却一直没有得逞。而现在，他终于找到可以对付我的人了。一是肚子里面的长孙，二也许就是那个小蛮。多喝2杯啊！我来给你们满上啊！好，哎你来，大家多吃一点啊！哎，尽量多吃，尽量多吃啊！来吃菜。太妈，小蛮，你们2个忙归忙，可也不能失礼呀！来，跟大家喝几杯啊！谢谢，哎，谢谢，哎，大家把杯子端起来啊，端起来，多喝几杯。来，大家安静下来啊！我来简单说2句。今天呢，我们大家聚在一起，就是为了2件事。第一呀，我们要庆祝小蛮洗清冤情，无罪释放。这第二呢，就是恭喜他们一家人终于回到老家，和大伙儿又能做邻居了。谢谢大家的帮忙，谢谢大家。徐伯、小游、金龙，谢谢你们！我们母女啊，不知道何德何能接受大家的帮忙啊！谢谢你们！我现在内心不知道有什么样的感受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说呀！不知道说什么就别说了，我们也不爱听。对，喝酒，喝酒，喝！我连干3杯啊！来，小蛮，来，给我！好，来，少喝点。哎呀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还是去上菜吧。哎，好，大家先吃，慢慢吃啊，我们继续慢慢吃。你们先忙，哎，你们忙着啊。好，我先去上菜了。大家吃，多喝几杯，我来找一个。我也知道了。哎呀，小蛮，你把馒头拿出去给大家吃啊。我呢，再烧几道菜。哎，小蛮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问你个事儿，你怎么嫁给2少爷了？你不是喜欢大少爷吗？别说了，金龙哥。金龙，你说什么？你说小蛮喜欢大少爷？没有。说，太妈，你闭嘴！你说不说？小蛮是喜欢大少爷没错，大少爷也喜欢他。小蛮，小蛮，你说金龙说的都是真的吗？你真的喜欢大少爷？哎呀，小蛮，你看着我，你说，这结婚可不是儿戏呀，你是不是真的喜欢大少爷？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你既然喜欢他，你怎么会嫁给2少爷呢？你是不是为了保护大少爷？是不是？大少爷为我牺牲了那么多，我总要为他做点什么。那大少爷知道这件事吗？他知道。那他怎么说的？他说，他宁可我活着。哎呦，你们2个蠢孩子啊！你们2个蠢孩子啊！他为了不愿意你死去，宁愿让你嫁给2少爷。你呢？你宁愿冒着失去他的危险，你不忍心看到他被猪头4伤害。哎呦，你们2个蠢孩子！哎呦，蠢孩子啊，你们！哎，今天到现在啊，我还没敬你们一杯呢啊！来，我们喝一杯。好，来，徐伯，哎呦，大英雄，来，大伙儿啊，我跟大伙儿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戴律师。这次小蛮能够无罪释放啊，全是戴律师的功劳。谢谢，来，
辛苦戴律师了，谢谢。大少爷，金龙，金龙，你怎么回事？大少爷是个大好人。金龙，先干为敬。大少爷，金龙今天就拜您为大哥。大哥以后只要吩咐金龙，金龙赴汤蹈火，绝不回头。金龙兄，你这是为何呀？你这不是折煞我了吗？什么金龙兄啊！我都叫您大哥了，你应该叫我声老弟才对啊。金龙啊，我看呐，大少爷都不清楚是怎么回事，你怎么就急着认大哥了呀？小蛮是我哥们儿，大哥他照顾小蛮就等于照顾我，所以说这个大哥我认定了。大少爷，您一定知道我是在说什么。如果您不接受，那就是看不起我石金龙。我，别喝了，不能再喝了，不能再喝了。来，上菜啦！别喝了。哎呦，小蛮来了。来，我们喝，小蛮，你看，来，戴律师来了，还不赶快给大恩人敬酒？是，多吃啊。大少爷，你终于来了。彩妈，给大少爷倒杯酒啊，快！小蛮，快一点，敬大少爷一杯，啊！谢谢你，大少爷。大哥，大哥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要不要我扶您回家？我还行。来，那边歇会儿。哎，好，慢点。哎，大哥，来，慢点，来。今天这酒啊，喝得畅快。我真没事儿，没事就好。金龙啊，大哥有何吩咐？你愿意留在戴家吗？我？小蛮即将嫁入戴家了，我希望你能留在她身边，照顾她。大哥的意思是，希望我留在戴家照顾小蛮。你愿意吗？怎么不说话了？大少爷，为什么不是您照顾小蛮呢？您是我大哥，叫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可是既然大哥喜欢小蛮，为什么不是您照顾他呢？大哥，您和小蛮的事儿我都知道了。你们不止情投意合，还一起度过生死难关。可为什么偏偏你们不能在一起呢？所有的这一切都搅到一块儿了。我之所以选择放手，选择离去，就是为了能够看到小蛮好好的活着。金龙，这些都是我和小蛮自己的决定，也是命运的决定。既然如此，无怨无悔。大哥，大哥，金龙知道小蛮喜欢大哥，
就算她即将嫁给二少爷，可心里还是惦记着大哥你。静茹替小兰，谢谢大哥。涛儿，涛儿，还在画呀？哎，别画了，咱们出去走走吧。去哪儿啊？娘想去小蛮家走走。你去他们家干什么？哎，这婚礼不用筹备的。可是他还没……是吗？没事，就是这结婚的事情吧，交给杨总管办不就好了？哎，这大大小小的事情，我当然会交给杨总管处理了。可是跟小蛮的娘谈定婚期，总得娘亲自出面吧？而且什么？说真的，我之所以会认小蛮当我的媳妇，还不是让你逼的。哼，在答应你们结婚之前，我还一直没有机会跟他的娘见个面。那在进门之前，我至少跟他见个面吧。娘，怎么？你怕我吃了他？你放心好了，娘不会不识相的。再说了，他也知道我不是凶手了，不是吗？哦，这一点我已经跟他解释过了。哎呦，那你还担心什么呀？他以前对我的种种不好呢，姑且我就原谅他了。涛儿，小蛮在嫁进戴家以后呢，要学习的事情很多，这个从里到外呢，样样都要学习。今天我就是想带她上街去买几件像样的衣服，顺便跟她聊聊啊。走吧，别画了，走。哎，娘。这些。这么远又这么难找，早知道叫他们到家里坐坐就是了。二夫人，我跟您说，就从您下车的这地方算起啊，这一大片都是戴家的产业呢。哦，是吗？啊，我们家产业有这么大呀？二少爷，您将来迟早要协助夫人掌管戴家的产业，这些您不能不知道啊。杨总管说的是，我以后会留意的。这边。小蛮啊，我出去干活了啊！彩妈，等一下，彩妈，等等，我要和你一起去。我好久没有上街晃荡了。你也想跟我去擦鞋呀？我擦的也不比你差呀。哎呦，好狂的口气呀！好啊，今天咱们母女就试试看，看谁厉害。嗯，谁怕谁呀？嗯。夫人，二少爷，就这儿。嗯。哦。二夫人、二少爷，你们好。伯母、小蛮。严太太您好。哎，您好。小蛮，恭喜你平安归来。谢谢二夫人。哎，坐，喝茶，喝茶。来喝茶啊。你娘她干嘛来啊？她专程来看伯母的，谈婚期的。谈婚期啊？她怎么那么急啊？我哪知道，她一激动就把我拉出来了，我还来不及反应呢。都怪你！哎，行了，别激动了，既来之则安之，先把她应付好吧。啊，我忍。哎，请坐啊。坐。严太太啊，我们戴家有许多闲置的房子，再怎么说屋况要比这儿好。我看这样吧，过几天让涛儿带你去看看，你尽管挑，看得中就搬过去住，哎，不收租的。再怎么说，咱们都是戴家的人吧，不要住得太寒酸了啊。夫人，我们在这儿住得很久了，挺习惯的。哎呦，您就别客气了。如果啊，你们继续住下去的话，别人会说闲话的。别人说什么闲话？夫人，这个房子也是你们戴家的，这一个月呀要10块钱。这房租啊，虽然贵得吓死人。不过我们还负担得起，所以我们决定了哪儿都不搬。夫人，谢谢你的好意了。这话说的，娘，不是来谈婚期的吗？谈什么搬家呀？是啊，不说了。严太太，
我其实是来想谈他们两个婚期的。夫人啊，这个具体问题呢，我是觉得啊，这件事儿待会儿你再跟我们杨总管商量好了。小蛮，你站起来。你就没有几件像样的出门衣服吗？我平常都穿这样的，怎么了？待会儿带你上街去买几件漂亮衣服啊，走吧。我娘脾气一向就是这样的，你就忍忍啊。再说也是为了你好，啊。伯母，多多包涵啊。那我们先走了。没事没事，你们走吧。走。杨总管，结婚的事就拜托你了。哦，放心吧，二少爷，去吧。好。严太太，这个婚期的事儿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当然是越慢越好了。越慢越好啊。多慢？最好是明年以后再说嘛。明年？你这不开玩笑吗你？谁跟你开玩笑啊？你到了明年，小蛮肚子里的孩子都生下来了。对，我差点忘记了，明年我要抱孙子了。杨总管，我的意思是说这婚期当然是你们决定了。那就越快越好啊。多快呀？你看啊，要发请帖，还有婚礼的流程。10天吧。10天呢？10天已经很快了，你还要多快啊？我只是希望不要那么快呀。不这么快的话，样子很难看了吧？什么难看？会大。什么大？你在说什么？会大啦。对，会长大，会长大的。10天啊！不长大才怪呢。好，10天就10天了。小蛮，以后你就是戴家的少奶奶，出门穿着一定要留意。像你现在穿着这么随便，怎么行呢？你要知道，你一站出去，就代表戴家的门面，不能丢脸。穿什么跟门面有什么关系啊？当然有关系了。能穿丝绸就不穿棉麻，像你这种就不能穿出门的。还有啊，像我们这种人，出门一定要打扮化妆的，否则就是没礼貌。化不化妆跟礼貌有什么关系啊？那可有关系了，上流社会应有的礼节。你们的礼节还真多。怎么这样？我在教你，我说一句你回一句的。小蛮，我跟你说，我娘说什么你听就是了，少说2句。你该让她少说2句吧。哎呦，拜托了。好了，反正只是演戏啊。哦，你的意思是答应我了？不就是假结婚吗？你们俩在干什么呢？还不快进来！走。张老板。哎呦，二夫人呐，请问有什么可以为您效劳的吗？你帮这个丫头选几件合适她穿的衣服。没问题。小姐，请看看。我们的衣服都是最近刚从英国和法国进口的。哎呀，全是最新的流行款式啊！这种东西肯定都不便宜吧？还可以吧。我们这里的东西可都是货真价实。你看这件维多利亚的连裙洋装，才2块钱。切，我还以为要多贵呢，才2块钱而已。我在街头叫卖一会儿，2块钱就出来了。张老板，别跟她计较，这丫头没见过世面，甭理她，就带她去试衣服，只要合身，我全买了。我不是。小蛮，你听着，要是有一天你离开了戴家，在上海滩混不下去了，就是把这些衣服卖掉，也能换不少钱呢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是。好，来，小姐，你多带几件，多试一试，准保你肯定喜欢。去。
刚才跟小曼说些什么呢？我没说什么呀。来，看看。转过来。娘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自从咱们戴家出了那件事，全家都是杯弓蛇影，害得我都不爱出门逛街了。今天呢，好不容易逛得非常尽兴。小曼，你怎么了？这衣服别扭死了，我都快断气了。时间长了呀，你就适应了。小曼，这儿是咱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。虽然刚开始我们好像不是很愉快，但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。我希望咱们现在重新开始。小曼，其实你长得挺好看的，稍微打扮打扮，你肯定能成为上海滩的名女人。我才不想成为什么上海滩的名女人呢。哟，这可由不得你了，你可是戴家的少奶奶，这件事情你还是尽早接受吧。尤其是等你生了孩子之后，你还得相夫教子呢。你再把以前那些街头讨生活的坏习惯带进家里的话，会带坏小孩的。什么讨生活的坏习惯啊？难道我说的不是吗？二夫人，您说的也太夸张了吧？哼。那我问你，从你刚刚进丰满楼开始，有多少人盯着你看？那当然了，除了你的长相，更重要的是你的打扮穿着。我再问你，如果说你现在还是穿着以前的衣服在这儿卖花的话，会有人正眼瞧你吗？当然是不会，因为大家把你当成是卖花女。今天我教你的并不是穿着打扮，而是教你懂得如何赢得别人尊敬，让人家打从心里面认为你就是戴家少奶奶。所以了，你那些坏习惯呢，就跟这些东西一样，把它给扔了。那是我娘给我买的。怎么回事？